来看桃园滨镇的滨东路一段建安宫的头前哦，才常常发生车祸，顶个月就发生2件，昨又有奥多麦烧路。即马交通局是表示讲，因会来降低速限，嘛来增设 LED 警告的标志，来改善路口。外面会使看到，伫这个路口头前的机车伫等待区慢落来，咧等红灯，后壁机车技术就是无注意，直接甲伊弄起哩。2个人就安尼连人挂车摔伫涂骹，当地人讲，这常常发生车祸。男子轻微挫伤，双方酒测值为0。至于详细肇事原因，警方正积极调查厘清当中。大部分就是前面的车停红灯了，可是后面抢快，他就是会追撞这样。常常时常的，上个月有一次啊，摩托车在停的红绿灯后面就追撞啊，刚好转弯稍微一下没注意就来了。事故的地点就发生伫桃园市平镇区平东路一段建安宫边仔这个路口，4月才发生2件车祸。同一个地点，这个月19又搁发生1件。在地人认为讲，路口头前有一个弯，那弯过来就是车红灯。虽然伫弯进前有预告的号志，不过若阵骑车驶车上紧，会未互动，就会发生车祸。在行车的部分呢，除了在急弯前方加装 LED 的警示牌面，进入口呢限速降低到40，那我们也把双侧型的减速标线画上去。针对常常发生车祸的这个路口，交通局会勘了后发现讲，除了有车会撞后斗的事故，还有行人违规行过车道的事故，后续会增加交通号志甲标线。伫行人服务的部分，也退缩斑马线延伸建安宫停车场头前标线型的人行道，并且加设有春秋的护栏，来引导行人安全行，改善路口的状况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